我是珊珊。今天我们来换一款24寸的210的一个一体机的屏幕。这一款呢是客户不小心砸在桌面上了，所以现在它屏幕被摔坏了，出现了一些线闪屏，已经需要更换了。这种是没办法修的。因为这款的设计呢，摄像头是粘在屏幕上的，所以换屏的情况下呢，必须要把原本的摄像头重新拆下来粘过去。对于老款新款的设计反而更加极致，又薄又精致。这一款呢是它的电源板，然后这一个盖子呢是它的一个主板，很小很小，一对风扇，然后其他的就没什么了，很简单。主打浓缩就是精华的口号。把摄像头贴好，然后测试一下新屏幕，检查一下屏幕，检查一下功能，就可以装起来啦。现在已经装好了，现在做一下外部的清洁，因为里面的刚才拆机的时候已经做过清洁了，现在就可以开机让客户检查使用一下，然后就可以确认收货搬走啦。谢谢大家。